如果中共赢了，我傅作义愿意为毛泽东牵马执鞭。20年前，我党为寻求和平，放下过武器，结果呢，换来的不是和平，而是大屠杀。所以我们长了记性，为了实现和平，为了未来消灭战争。 就必须对敌人强加给我们的这场战争予以反击啊！在本届国民代表会议闭幕之后，政府将在3个月内，堪平内乱，彻底消灭叛乱割据之共产武装，实现国家之实质统一，民族之实质和平。 放弃延安是中国革命受到了重大挫折。如果这也算是挫折的话，我们这个党、这支军队，就是在无数这样的挫折中走过来的。存地失人，人地皆失；存人失地，人地皆存。我们要用一个延安，换取全中国。 和平走了99步了，就差1步，要放弃。不甘心呐！毛泽东说的对呀，没有手里的枪，老蒋根本不会和我们谈判。国共谈判，我民盟是保人，可蒋介石得寸进尺，人家中共让出了地盘，却没有换来和平。看来，我这个保人。 到头了。老蒋要搞一党的国大，中共不参加，我们也不参加，那不是把政权送给老蒋了吗？糊涂啊！参加了，那才是中了蒋介石的圈套啊！我们的态度是明确的，除了联合政府，其他都是非法的。没有国内和平，就没有国民大会；没有政治协商，就没有民主联合政府。 那表老的意思是，和中共站在一边。蒋介石那个国大，我张澜绝不参加。从东北局的经验来看，占领农村、实行土地改革，效果是明显的。让开大路，占领两乡，把土地分给农民。是耕的有其田，天下就是我们的。好几分队都散了，吃的穿的都存在问题。哎，老毛，哎，你这些啊，晚上我还要给新华社写社论，这半根蜡烛啊，省着点用吧。老毛，这开书记处会呢，哎，不就是开会吗？开会就是说话，看见看不见的没关系。这不是成了开黑会了吗？<笑>说正事。 老蒋不顾一切大打出手，子弹不长眼。我的意见，我恩来必实，组成歼敌委员会，留在陕北。少奇、老总组成中央工作委员会，东渡黄河去华北。搞2个中央啊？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啊，分开摆放。 打烂了一坨，还有一坨吗？快下车，把楼里的人统统赶走，把这给我封了。这个该死的老蒋，居然敢查封民盟总部，限制组织活动。<咳>
Yeah.李济深和湘宁在香港成立了国民党革命委员会，冯玉祥、蔡廷锴这些国民党元老纷纷响应，打鸣旗号，要反蒋自立。国民党分裂了，你也马上去香港，我们也要在香港重开民盟总部。表老，这我支持表老的意见，绝不能再错过这个机会啊！ 现在宣布，中华民国第一任总统选举结果。下面公布计票结果：蒋中正2430票，居正269票。 根据《中华民国宪法》及其选举法，我宣布蒋中正先生当选中华民国第一任总统。祝贺你！祝贺！ 蒋介石在南京当了总统，我毛泽东就在山沟里自封万岁，不好看也不好听啊。口号23条里那个万岁必须拿掉。蒋介石想当皇帝。 让他当，我们不凑那个热闹。另外啊，第5条，只强调工人阶级作用的提法，也不妥呀。我们一贯坚持政治协商，联合政府，突然变了说法，不好。我同意主席对两点意见的修改，那就表决吧。同意的举手。 马上播报。好。新华广播电台，新华广播电台，现在播报中共中央五一劳动节口号：一，今年的五一劳动节是中国人民走向全国胜利的日子；二，今年的五一劳动节是中国人民的死敌蒋介石走向灭亡的日子；5。 各民主党派、各人民团体、各社会，简答迅速召开政治协商会议，讨论并实现召集人民代表大会，成立民主联合政府。中共下了一步好棋啊！下棋您是高手，这一回可不能举棋不定。 话是这么说的，至于做嘛，还得看中共下一步的走法。我听说李宗仁来信请你回南京，老蒋那边也在拉你呢。李宗仁，孙科。
李宗仁。